你们觉得什么剪辑软件适合新手使用？我觉得一定是功能强大，并且它足够简单。比如你想抠出视频中的人物，只需要涂抹一下，人物就被完美抠出来了。看到喜欢的电影色调，只需要导入截图，点击生成，就可以直接同步风格化调色。剪辑找不到合适的音效时，可以在这里描述，再设置时长和数量，点击生成，就能立马得到想要的音效。背景音乐也能直接生成。它叫万星喵影，也是我经常使用的一个工具。操作界面非常简单，但功能绝不简单。像关键帧动画、多机位剪辑、文字转语音、运动跟踪这些必备功能，我就不多说了。剪辑时音乐太长或者是太短，在这里只需要点击音频重组功能，然后拖动就能重组成你任意想要的长度。还有一个细节，在时间线中，它能对素材标记成不同颜色，方便更好的去管理素材。调色方面，它有着和达芬奇一样的示波器，能分别显示分量图、矢量图以及波形图。关于素材，因为它接入了芯片厂和世界中国，你想要什么素材，只需要搜索就能找到想要的素材，关键是都可以商用，并且还内置了非常多的行业模板，比如启轩、婚礼、vlog 等等。使用时，你只需要替换成你自己的素材就可以出片了，对新手特别友好，用来接的小单完全没问题。总的来说，这是一个对新手没有门槛、上手快且效率高的创作工具。OK， 记得喝水，我们下期见。